方大道，中南部现在降下大雨哦。唯一可能比较有正面帮助一点点是台塑麦寮的六氢厂这两天发生大火，这个及时雨呢，会不会让这个大火比较容易被完全的这个扑灭哦？其实这个大火发生在深夜哦，所以呢是非常的吓人，很多民众都在第一个时间就紧急的拍照，而这件事情呢，也让云林县县长苏志芬呢向中央呛下。消防的设备都不够，我的消防的战力我没有办法去应付台塑六氢老房那么大的公安事件。他问我说你在讲什么，他听不懂我在讲什么。我昨天就打电话给苏县长跟他就这个部分来了解他的关切哈。那我昨天晚上我就开车直接从家里直接赶到六氢去。六氢事件现在已经衍生成为中央跟地方的对阵哦，到底会不会有后续的效应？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谈。